杜淳官宣结婚一年，首晒与王灿结婚证件照表白，幸福的刚刚好。12月31日，2021年的最后一天，告别今天，明天就是元旦了，也是杜淳和王灿官宣结婚一周年的日子。对于杜淳来说，过去的一年，他不仅官宣了结婚喜讯，还迎来了女儿的诞生。如今马上就到结婚纪念日，杜淳不免心生感慨，所以一早就发布了相关动态。杜淳配文写道，一年就这样过去了，不一样的一年，我们2022见。与此同时，杜淳还首次晒出了他与老婆王灿的结婚证件照。照片中，王灿长发披肩，画着精致妆容，夫妻俩穿着同款白衬衫，一起坐在大红背景下拍照，笑容满意，喜庆十足。而在另一张合照中，王灿趴在杜淳身后，表现得小鸟依人，男帅女美的画面也是相当养眼。除此之外，杜淳还以歌寄情，甜蜜表白王灿，一切幸福的刚刚好，快乐的刚刚好，每时每刻被温暖围绕，写进生活的美妙，飘满了甜蜜的味道，仿佛找到梦中的城堡。而在杜淳之前，王灿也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出系列照片，总结过去的一年。王灿直言，2021年于自己而言太重要了，这一年收获了做妈妈的幸福，收获了很多人喜欢，想说的太多，又怕再多的文字也表达不了内心的东西，唯有感恩，感谢。王灿杜淳用一家三口的一张合照定制了一款杯子，寓意幸福一辈子，而在杯子上面夫妻两个还写上对彼此的表白，纯爱质朴，恩爱情致，人生恍如初见美，三口之家，执灿之手，白首同心，幸福甜。看得出来，虽然两个人在一起以来备受外界争议，但小两口并没有理会外界那些不好的声音，一直都很恩爱幸福。